看看吧，18亿流水老板沉迷塑料袋碗路边摊，董老师的忆苦思甜哲学火了。朋友们，见过市值月流水18个亿的公司老板蹲路边锁塑料袋套碗的陕西面的吗？董老师这波操作直接把网友的 CPU 都给干烧了。有人就疑问说，这碗到底洗没洗？食品安全呢？不，你们根本不懂。这个塑料袋里装的不是地沟油，是互联网顶流的忆苦思甜的管理学。别人炫富他炫摊儿，月流水18亿偏要挑战胃肠极限。但仔细看呐，这哪是穷，这分明是本色朴素。评论区问为啥套袋子的都是萌新，懂的都懂，这是90后集体记忆的开关。看见没？这塑料袋一抖出了多少打工人 DNA 里边的辛酸史啊！但董老师狠就狠在他真吃啊，身价暴涨还坚持用塑料袋腌入味，本质上是在对抗资本家的金锄头诅咒。有些人发达后觉得必须吃米其林才配身份，而真正的大佬早就参透了，所谓阶级跃迁不是把过去踢进垃圾桶，而是让回忆和现在双向奔赴。我们再看这波休假操作，别人公司调休算到秃头，他们愣是把端午过成了散装长假，表面说让员工回家陪爸爸妈妈，实际暗藏着流量密码。当别家主播618熬出黑眼圈，董老师公司全员老家探亲 vlog 已预定了热搜。知道为啥董老师自己 IP 在陕西吗？这波叫用胡辣汤解构 KPI， 毕竟会休息的团队才配在直播间里谈诗和远方。所以说别再问塑料袋卫不卫生了。当代互联网最荒诞又最治愈的风景莫过于，当我们在外卖软件里纠结满减的时候，有个月销售流水18亿的董老师正偷偷的和我们共用同款的塑料碗青春。或许这就是董老师的终极哲学。人生啊，就像套塑料袋的碗，看似寒酸，但滚烫的永远是最下面的那口。下课吧。本期哲理由爱辉区课代表冠名播出。不说了，卖菜的小二赶紧广告卖菜，不然全划走了。大家需要大连特产金石滩的裙带菜，就去我视频账号的小黄车拍吧。这款是即食裙带丝儿，也在链接里。大家来大连旅游，记得找小二做您的旅游管家，跟着小二开车游大连。大连美景看不完，看小二顺眼的就给个关注吧，谢谢。